这是美国最不可思议的拍摄取景地，你看到最后才会知道这个场景有多美。这种景区跟团来美国旅游是绝对很难来到这里的，只有开车自驾，说走就走，无拘无束的旅行才可能把你带到这里来，看看最后这里的风景有多美。这里位于美国的新墨西哥，由于天气炎热，所以你所看到的两边覆盖的白色，它不会是雪，也不像盐湖城是白色的盐，而是一种非常独特的石膏砂所构成的白纱。如果你穿上一件红色的衣裙，在这个环境当中拍照，那是什么样的感觉？